高雄跨年灿烂烟火大比拼。高雄一大世界烟火比去年更长时间，豪华放送11分11秒，现场涌入40万人同欢，整个高雄天空都被点亮。梦时代涌入70万人倒数，晚会主持人曾国城化成空中飞人，飞上10层楼，点燃跨年烟火，最有噱头。东新闻，感谢摄影大哥喽，报道。